带你们看看春天的大山里都有哪些宝。这竹笋这么细怎么吃啊？感觉都没什么肉。你别看它小，这种是最好吃的竹笋。我们多拔一点，回去做个泡椒酸笋。行，这个我爱吃。毛竹笋刚刚结束，水竹笋又悄悄冒了头。这种竹笋味道鲜甜不涩，是最好吃的竹笋之一。走吧，这野樱桃太小了，带去摘好吃的。这啥好吃的？等一下你就知道了。这里怎么这么多树莓？我们来的刚刚好，再过几天就要落了。那我们多摘一点。行啊。发现一面山坡长满了树莓，全都红透了，看起来十分喜人，多的根本摘不完。如果儿时发现，那肯定会连做几夜美梦的。小满哥，这个能不能吃啊？看着感觉好像不能吃啊。这边好多呀，那上面也有。我们来的刚刚好，这些全都红了。这个是胡颓子，也叫羊奶果。遇到的这一颗爬得非常高，密密麻麻结满了果实，摘一点，摘一点。这个怎么这么酸啊？这个可是 VC 之王，适合用来做果汁或者泡酒。山里还遇到一些珍稀好看的植物，你能认识几种呢？
这小竹笋是挺好吃的，一点都不涩。除了冬笋以外，水竹笋是最好吃的。这小酸笋也好吃，改天我们再去拔点。嗯。